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左手君啊，有一段时间没见了。最近广州的天气都不太好，所以之前有帮一些朋友去修复鞋子，还有那个视频的拍摄呢都被耽误了。等天气好一点再拍吧。今天的话呢，会给大家带来一个新鞋子的一个开箱视频啊。今天在广州这边运气挺不错的，抽到了，所以就迫不及待的现在凌晨12点了，给大家赶紧拍一拍个开箱视频看一看。那这双鞋子呢，就是最近比较热门的 Air Jordan 4跟 Travis Scott 的一个联名。看一下鞋子啊，这盒子，你看看，老实说这盒子比较让我失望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想着联名款嘛，盒子可能会特别一点，但还是很普通的一个盒子。这边的话呢，可以看到一些鞋子的信息啊，码数啦，还是 Air Jordan 4 Retro， 对不对？可以看到货号，还有一些颜色，写的是大学蓝。然后看一下鞋子本身吧，盒子没什么好看。好，那先看看配件啊。配件方面的话呢，这个鞋撑啊，还是用一个纸质的。那拿走之后的话呢，可以看到，里面那个鞋撑也是纸的，没什么特别。配件方面比较有趣的就是这个地方。是左脚这个吊牌，大家之前如果有买过 Air Jordan 4的话，都会知道配的一般是那个胶的透明的胶牌。那这边的话，这个因为联名款呢有点特别。首先我们看到正面的话呢，它是一个 Jumpman logo， 而且是凸起来的，视频看不到，这个角度可以看到吧？好，反过来的话呢，Travis Scott 的一个标志还是什么来的图案。蛮不错。那它这个图案呢，跟脚后跟的这个左脚后跟的是一样的。那后跟这块也是比较特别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刚刚看到这只脚它是有字的，另外一个就是 Jumpman logo， 两边都不一样。那这边刚好也可以看到鞋舌内侧啊。鞋舌内侧一般的话呢，普通款都是 Air Jordan， 那这边的这只脚呢是 Air Jordan， 然后是蓝色的啊。左脚呢，Travis Scott 的名字，然后是白色的，这一点挺特别的。好，那说回鞋子本身吧，整体来说外观还是很不错的啊，但是我感觉这双驾驭起来可能有点难度啊。不过穿美潮的朋友应该还是可以驾驭到的。整体而言，这双鞋子我如果说10分的话，我可能会打个7分吧。其实本身的话，不看那个做工的原因啊，我可能会打9分这样子。2分扣掉是因为做工，这个实在是无法吐槽啊。那这边的话呢，这双鞋子大家在网上看到它的样子还是很不错的。刚开始，我拿回来拍照也是感觉很不错，但是实际上这双鞋子的话呢，溢胶的地方太多了。那这双鞋子我已经清理过一些胶水了，但是我们看内侧啊，还是可以看到很明显的一些胶水的溢胶，这些是比较想吐槽的。好，吐槽完之后。还是看回鞋子本身嘛，整体设计很不错，用的材质也是可以的。那最近 Nike 的话呢，Jordan 这一块啊，他就很喜欢用上了这个鸡皮的材质。那之前的话，六冠王 AJ1 嘛，那4个颜色全部都是用鸡皮的材质。然后这一双的话呢，也是用到鸡皮材质。那这边的话，有一些细节地方看一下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后跟。这些塑料的地方，这个扣带这些地方，这里都用了一个蓝色的泼墨的处理，这边是挺特别的。那鞋带的话呢，跟一般的鞋带不一样，是用的这种向上拉的一个鞋带，那比较有质感，很不错。看鞋底方面的话呢，样子倒没什么特别，但是呢，有一些地方是让我挺惊喜的。就是它这个底的中间这个白色地方其实不是纯白啊，它是有点像水晶底，应该是水晶底这样的材质，质感的话很好。那这个现场拿实物可能会看得好一点吧，视频看不看得到 ？OK， 然后鞋垫方面的话呢，也是当然会有不一样啊。那这边的话呢。但是鞋垫跟鞋子本身不太对称啊，可以看到这个鞋子的后跟是这个图案的，但是鞋垫呢，专面对不对？看另一只脚，那这只脚呢是专面的，但是呢，
看得到吗？是那个 Travis Scott 的那个图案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点的话呢，是一些名字啊，一些图案的一些细节。那这双鞋子的话呢，6月9号就是现在算是昨天了，已经发售了。售价1499，比我印象中 AJ4应该是1299一般的款，那这双鞋子会比一般的款贵200块钱。那现在市场价的话呢，都有点回落，因为这个货听说还算蛮多的，所以这双鞋子现在有所下跌。所以的话，喜欢这个鞋子的朋友呢，还是可以考虑入手的。那今天视频就是要这样子，那上脚就不上了，因为老实说，我这个鞋子可能打算放一阵子收藏吧，可能不穿了，所以我还是驾驭不了这个的。好，那就到这里吧。那先简单预告一下下期的视频吧。下期的话呢，会考虑做一双 AJ1的刻字版，也是一个新的尝试，因为之前都是在忙着做那个耐克飞董，Short Dot 的那个刻字，还有做一些简单的刻字版。那对于本人来说的话呢，本身没有什么绘画功底所以刻字这一块的话比较少做。当然也会想着说做一个新的突破吧，去做一个新的尝试。所以下一期的话呢，先给自己立个 flag 所以下期会做一个刻字的视频。那希望可以尽快的做好拍好，给大家再看一下。好，就这样子吧，拜拜。